美国3种战争，西方制裁俄罗斯是杀敌1000，自损800，这个对中国有何启示呢？观众朋友、网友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贤少。俄乌战争爆发后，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没敢武力介入，但是美国裹挟着欧洲对俄罗斯发动了一场前所未有的制裁，甚至是破坏人类基于信用为基础的规则。发动制裁的西方国家大约占全球 GDP 的50%，而俄罗斯的经济总量还不及中国的广东省和江苏省，大概以中国的山东省等量。这场制裁对俄罗斯的经济呢，可以说造成了沉重的打击。但是西方就赢了吗？其实并没有，因为在全球贸易联动的局面下，俄罗斯从全球市场的离开，对包括美国在内的西方国家同样造成了沉重打击。以欧洲为例，其天然气的价格已经突破了每千立方米2000欧元的正常水平，甚至直冲3460欧元的高位，而原油价格最高曾经涨到了138美元一桶，这将直接加重美国的通货膨胀数字。德国、英国和美国的居民都感到错愕，其相关日常支出分别上涨了35%、40%和67%。这可以看成是俄乌战争给普通人所带来的成本。更为严重的还是产业链方面的危机。俄罗斯不光出口石油和天然气，还是全球最大的小麦、化肥出口国。乌克兰则是欧洲最大的粮仓。俄罗斯开始中断向欧洲出口甲醇及衍生物，这将对欧洲的建材、化工、医药等行业造成巨大的冲击。这场制裁充分验证了地球村的概念，也证明俄罗斯的能源对全球非常重要。但这并不是全部。美国原本想通过一场制裁来占领所谓的道德制高点，团结欧洲，拉拢欧盟，甚至呢将俄罗斯的经济拖垮。但是此举可能会让欧洲、乌克兰和俄罗斯同时损失惨重。与俄罗斯一样，中国将来也可能面临着遭遇西方国家制裁的问题。但是中国与俄罗斯的情况可能又完全不同。中国虽然不是全球最大的能源出口国，但是是全球第1大贸易国，也是产业链最健全的国家。在不远的将来，中国还将成为全球第1大市场。西方国家发动的这场制裁对中国有什么启示呢？首先，要进一步加强与世界各国之间的贸易，以西方国家的经济融合度越深，自己就越安全。其次，要培育非西方国家市场，将来可以给自己留下巨大的缓冲空间。如果非洲、美洲、东南亚的贸易在中国的贸易比例中占比进一步提升，那么西方国家的制裁威胁也就将大大的减弱。最后，提升速战速决的能力。俄乌冲突最大的问题就是未能快速解决问题，这就让西方制裁不断加码，通过军事能力几天时间完成以战促谈，可能是未来解决台湾问题的关键。这次俄乌冲突，中国最需要吸引的教训可能不是军事层面上的经验教训，而是如何建立一套应对西方国家制裁的机制，增强自己的抗压能力。总体来看，只要我们在世界产业链中的地位越来越强大，短板越少，未来被制裁的可能性就越小。制裁本来就是个双刃剑，关键还要看谁手上的筹码更多，谁的损失就会更小。从这个角度看，中国推动经济发展、科技进步、核心技术自主、发展外贸极为重要。我们每个人的勤劳工作，同样是在为完成统一大业做贡献。好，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